我的学生甲我讲一个趣味的代志，伊要甲人订婚，专工转去庄骹甲因阿嬷报告。因阿嬷问伊讲：恁当时咧对看？伊应讲：阿嬷，即阵无人咧对看啦。伊阿嬷讲：哪会安尼？即摆查某人毋着比阮古早较惨，人阮古早还都有通对看一个，通知影要嫁，饲细做姨还比恁连对看都无，真妖险哦！听到即个古水的阿嬷讲的，我想起另外一个朋友因老母法姆嘛，捌甲我讲伊查某囡仔时代甲人对看的故事。法姆嘛，因兜是伫今年咧开碰水店，专卖车碰水衫的线条。法姆嘛做查某囡仔的名是饲西，就是饲的碰水的意思。饲西因老爸是真古秘的生理人，三个查某囝，大汉的好命红线。迄阵有讲当时配音梦话咧搬，是名就是红线女。伊看戏了转去，就甲拄生的查某囝好甲主角同款的名。第二个是子暝，饲西拜上过的。大姐红线要做人的时，煞无人看红线，到店内少几点店员乱来。老爸想讲家己也无后生通食，就甲红线招红，店员他认的随变头家。今年伫客运的巴士做车长，拄好有一个国校仔的先生，逐工通勤，拢专工坐伊这班，倒去得救啊！厝边斗笑讲，放西店去店顶啊，上帝老心，大地无店得半个点，跟那小贩人无某，全咧替人传新妇，好心有好意，因查某囝拢免了得一身两人钱，大地逐项做好好。这款话半口说，天平地也袂堪治，饲西管甲真严，听伊外口拍走，搁互人过去，定着爱饲西叫不来，莫搁互厝边斗头笑，下死下静。饲西本底就是秘书的查某囡仔，爱你伫房间用10火怪色的细仔线，请伊少母的面房。因阿爸甲伊买真济日本的布货，拢是赤碰西衫的好样相。伊会晓伫碰西衫顶赤枪、赤鼓、写鼓厝、赤火车，有时调伫店里做见本，写人客买碰西线。亲像即款种手艺的饲西，西本就无爱出门，免哪会家己去甲人乱来。到饲西21岁，伫这个时代，这是教室的年岁。知影饲西无甲人要行，都有分人无话来咧听打。头一个是报几百过行的头家仔囝，人生做真软者，阁是厝里的孤囝，想要娶一个骹手美丽、听卡的某，后摆会当换迄间店。饲身是迄款卡小，啥方面拢未学书，连对看都无，就准拄好无输赢。台湾传统的混人布啊，有一个职业癖，若有人养伊。这个混人咧无趁甲着，得空情愿放手。这个无介意就换找别个。这款精神是现代做服务业的应该爱好咧啊学的。头个做无成，随着过来报第二个。是市仔内猪肉店的后生，人生做大口碑，看起来怀爸爸的款，连签顶啊都惊。过来讲的是公务人员。煞是一个检察大人，签顶仔自来就讲做警察是危险通过，这度的甲阮转手伊拢无爱，讲是要互饲西家己看，家己顶，到尾拢是老爸的意见较侪过鸟仔问。自安尼，混人无法讲过5、6个，连对看都无，都去互天兵牵照起来。这个混人无法真信邪，过来报。讲这个稳妥洞是伫公所食头路的，约伫今年上有派头的360食堂，迄阵食堂拢是用电话翻咧号名的。添顶因翁仔某，子暝因翁仔某甲红线，要去甲人对看的饲西当然袂使无去，干打红线因翁留咧顾店。查甫的迄边有5个来，含分人无话在内。拄好到一搭，坐一块大刀银鱼。
7岁查某囡仔人真歹势，自头到尾拢头壳咧咧，简单听份人小解相逢。7岁知影入外去世的是查甫囡仔的父母甲阿叔大姊，两边是大人互相称赞甲问话，了解一寡背景资料。听查甫囡仔咧应话，写书文，搁讲话灵聊。7岁印象袂歹，想要看对方写款市场，讲毋敢食头。份人无法叫7岁讲。我知影你查某囡仔人真歹势，毋过今仔日是要互恁两个对看的，恁嘛着斟酌看一个，即时袂使搁行顶笑，无嘛着互人上一个。7岁即时才夸夸甲头打悬，查甫的穿一领歪写纸，面生做真素食，点菜是坐事务道的，罕得读字，面真白。即时对方也拄好甲目睭照过来，7岁看到对方有寡气愤，甲毋知要安怎解说伊目神。份人无话讲。那南方这边，逐项拢偏好天看听，厝边斗有寡较无好的人拢会知。先天白日，我份人喙人讲是好蕊蕊嘛，袂使凊彩讲黑白片。你看，伊食政府的头路，搁生做遮尔缘投。7岁小姐人是生做比花搁较水，倒恰碰生好愈得。两个有影是天生白色的，有够速配。天边对这个查甫囡仔表示介意，问查某囝头发点点，尾仔才细声音讲：我知阿爸做主就好。天边讲：我毋是无理解人古板，要是爱你家己甘愿才会使。我看对方定着会介意你，会过来约要出去，你搁斟酌几摆啊？真正有道理会用才讲。等几若工，煞无甲一个回音。照讲，应该拢会搁进一步要求两个约出去食茶，也是看影戏，哪会无一个写说？想讲将彩票车份人无法去谈一个。讲人斗，份人亲戚问道话。重视对方咧讲当时要互因来提亲。天顶仔疑问讲：敢免搁互相约一个，做进一步会了解。免啦，人看7岁是随煞着，讲毋免搁考虑。对方你嘛知，问好这办，囡仔有好头路，一世人有政府通饲，人才甲人才拢是一品的，欢喜道理袂赴，敢有啥通嫌？天顶本地想要随应伊，搁想一个，讲要是约一个，互7岁介意搁谈看卖，互相较赞赏。份人无法讲要体约，迄个步拄好一个人起来交管，是搁一个查甫囡仔共装的。天顶大探听，人客先抱落一困，才讲虽讲较有寡无利点，毋过行路要好势好势的。天顶即时才知影对方拜骹拜骹，才会去讲先来知识长短。要离开的时阵，简单起身，也无送人出门。真生气，叫份人无来骂，讲有影是份人喙好蕊蕊，连这也要骗。这款份人要感叹的过心。份人应讲：冤枉哦，我是倒位甲你骗？人办你家己亲目睭有看到，食公所的头路是现拄现的，因兜的家世问方式有倒位无好。你无讲查甫囡仔摆卡的代志，安尼毋是骗。我哪会无讲？我起头就先讲嘛。骹无好的人拢会知，逐项拢偏好甲厝边斗探听，讲甲遮明，搁要冤枉我。天顶甲7岁讲对方较无啥利便，要是准煞。7岁甲阿爸讲：随在阿爸注意就好。天顶仔感觉即个份人喙水实在来，真早办的互伊说进去。用可换一个啊，较站稳，多包一个礼数得下伊，无过互伊亲两大好，不通听看要有别个份人无啊无。7岁想讲安尼袂输是咧嫌人拜卡咧，受过伤人，就去对壁种的公所底办代志，甲伊会失咧。
青年嘛甲饲洗回失礼，讲无应该满意，为着他的关系，规摆对看拢袂成。即摆毋则规气无讲明，想讲某若带入门，未犯过度袂赴啊。人讲找你主成本难呢，迄个青年就是发啊，饲洗都去找伊几若摆，两个煞愈讲愈道义。虽讲法也行路少咧少咧，如果要好势好势，搁讲人是咧食头路的盐是做实的，哪有啥无利边？过半年，对方照常长做伴，来到饲洗因兜讲要求亲情，添顶仔才知影查某囝甲人要行，无得认也袂使。添顶甲因某怨叹讲，人讲我添顶仔的查某囝拢是家己恋爱的，即下有影是无影无食，互人讲甲对对，我要安怎去人？添顶因某应讲，啥物咧家己恋爱？毋难无啊，毋是有安排因两个对看过。添顶才花头4年甲饲洗办嫁妆，这就是法院嘛对看的故事。